更爱偷渡阴平，取将有下浮城，占绵竹。大军直逼成都，蜀主刘禅闻讯惊慌失措，召集百官商议对策。陛下，陛下，如今我兵未将管，难以迎敌，不如早日放弃成都，投奔南中七郡。此意极是，报陛下，南中地势险峻，可攻可守，还可借南兵来日收复失地啊！不可。 南兵反复无常，陛下平日未曾施惠，今日去投，必遭大祸。哎，陛下，蜀既为同盟，如今是为不防投吴。是，陛下，谬也！陛下自古以来从无寄宿他国做天子之礼，依臣所料，未能吞吴，而吴不能灭魏。 若向吴国称臣是一如也，若吴国被魏国所灭，那时陛下在向魏国称臣是两番受辱也。依臣之见，不如降魏。列土已封陛下，则尚能自守宗庙，下可保全黎民。望陛下三思。 这不能想啊！贪生怕死的腐儒也敢妄议社稷大事？自古以来，可有投降的天子？皇儿，如今百官都说当降，都汝凭血气之勇，难道如？ 汝要是我成都，化为灰烬，父皇，昔日先帝在时，乔州从未参与国政，而今妄议大事，出口乱言，是非礼也。成都之兵尚有数万，将为全师结在剑阁，若知魏兵犯阙，必来救应，内外夹击，可获大胜。岂可轻信腐儒之言，废弃先帝之基业呀！大胆！ 吾知小儿不识天时，父皇，即使大势已去，也该父子君臣背城一战，与社稷共存亡。倘若投降，死后有何面目去见先帝呀？胡说！父皇，胡说！ 父皇，胡说！父皇啊！胡说！父皇，孩儿刘晨，宁死不降！退出宫去！退出宫去！父皇，父皇，不能降啊！不能降！ 父皇不能降啊！不能愧对列祖列宗，愧对后世子孙啊！父皇，父皇啊！尔等贪生怕死的腐儒，毁我先帝基业，当遭天报！父皇不能降啊！父皇不能降啊！父皇啊！苏修。 降书。成都国28万户，男女94万人。 带甲将士11万，官吏4万，仓粮40余万，金银各2000斤，锦缎等20万匹，余物在库不及巨数，则定12月初一，君臣出城投降。